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哈，是咱们黑墨高速哈云南省最北的一段了，总算是可以出去了。在这里啊，天气又热呀，在车里面直接耐不住啊。你们看哈，这个车就很聪明了，他把他的车开到这个铁皮房底下来哈，这里凉快得多。一般的车呢，我们拉香蕉呢很少扫描的哈。老屋里面抽检也越来越严重了，不像以前了。以前我们开着从里面过就行了，你看，现在开在那里还不能乱动了。马子哥在东南亚兜兜转转1个多星期啊，今天呢总算是回国了啊。这会呢咱们全程4000多公里啊，从老挝的南部拉班到上海啊，这不是进了中国嘛哈？因为都是跑高速，不像老挝。跑高速呢，就是晚上，不管晚上白天哈，它这个蚊子啊、虫子啊这些哈，高速上面是比较多的，所以咱们得给它加点玻璃水哈。说到加玻璃水这个事情啊，就以前我开的那些车加玻璃水，我感觉就是很方便哈，但是这个车呢。它这个玻璃水设计的位置啊是在这里，所以每一次，咱们要加玻璃水的时候啊，就是要把这个车头给它摇起来啊，摇起来再加。但是我应该草率了，我上次加的时候，加了我都忘记盖了，看到没有？现在那个盖子还给它打开的，怎么老是把它倒洒掉是吧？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哈。就说你加水进去的话，它这个玻璃上面越刮越花，知道吗？所以咱们还是加点玻璃水，上面刮起来，然后它又透明干净嘛。2罐玻璃水哦，还是没加满。这个就是我的发动机的位置哈。那你们看这个是东风康明斯还是福田康明斯啊？每次呀都是这样的哈，加好玻璃水，从这里要用力抽一下。哎，这个就是咱们开长头车哈，加玻璃水打起来，然后加好。但是我感觉这长头车开起来确实很舒服啊。看到没有，48.6吨啊。然后今天呢，咱们就说没有淋水的情况下，全靠这个液缓，还有这个废气刹啊。下这个27公里的大下坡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哈是咱们黑墨高速哈云南省最北的一段了，看到没有？我们也在这里加点水哈，加点水再出发。这个路相信很多老司机都跑过哈。现在来到甘庄服务区哈，在这里把油箱加满。这里的油呢便宜啊，6块1毛2。我开着房车呢，现在呢也是满载状态哈，车货总重差不多50吨。像下这些27公里的大下坡啊，是轻松拿捏哈，不用淋水哈，就是专门用那个车子上面的制动啊。当然，跟他们比起来呢，我还是差一点哈，因为他们车货总重都是20多吨，这些才正儿八经的牛啊！你别看它小哈，厉害得很这一车。给你们介绍下我们货车界里面哈正儿八经的牛人哈，还有说正儿八经的4米2，就说意思就是说没有4米2不敢干的活哈，不管你是9米6的挂车干的活，他们都敢干。你这趟跑哪里哦？安徽。好嘞，2000多公里。我车牌照这个呀？帅，80吨哦。车帅，车还帅，人也帅。主要是车子帅，人没得不咋个。都帅，都帅哈，都帅。男人的梦想，男人的梦想哈，终极梦想哈。好嘞，好嘞，没得，你慢走，你去安徽个啊。好。甘庄服务区啊，把油加满，然后先在我这个1.8米的大船房里面先休息一下啊，睡那么一点午觉再起来走，很犯困的哈。这期视频呢就这样啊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